她是一个9岁的小女孩，名叫莫丽娜·福托伦。她喜欢骑自行车、画画，和爸爸一起度过欢乐时光。她的父亲卢西亚诺·福托伦在社交媒体上称她为生命的曙光，是她的灵感来源。然而，在2025年7月的一个夜晚，这对父女的美国度假之旅却以一场令人震惊的悲剧告终。莫丽娜被发现死于纽约州北部一处偏远的池塘浅水区。莫丽娜·福托伦是一个活泼可爱的小女孩，住在加拿大魁北克省蒙特利尔。她的母亲是她生活的中心，拥有她的完全监护权，而她的父亲卢西亚诺·福托伦则时常探望她。卢西亚诺是一位成功的商人，经营着一家名为甘贝拉的有机咖啡公司。他出生于埃塞俄比亚，父亲是意大利人，母亲是埃塞俄比亚人。他的公司网站上有一段引人注目的自述，写道：莫丽娜是我生命的曙光，她激励着我所做的一切。我希望她不必经历我童年时遭遇的社会不公。从社交媒体上看，卢西亚诺似乎是一个尽职尽责的父亲。他带莫丽娜去滑雪、过生日，甚至在情人节带她去看马匹。他们的关系看起来亲密无间，充满了爱与温暖。然而，这一切表象背后隐藏着一个令人难以置信的秘密。2025年7月11日，卢西亚诺带着9岁的莫丽娜合法进入美国，开始了一场为期10天的父女度假之旅。他们游览了纽约市、康涅狄格州，还去了纽约州北部的几个景点。这本该是一段充满欢乐的时光，但谁也没想到，这场旅行的最后一晚竟成了莫丽娜生命的终点。2025年7月19日，星期六晚上9点58分，沃伦县911急救中心接到一通电话，来电者是卢西亚诺·福托伦。他声称自己的女儿莫丽娜在纽约州北部乔治湖附近的87号洲际公路22号出口处失踪了。卢西亚诺告诉警方，他停车在路边去方便了一下，回到车里时发现莫丽娜不见了。他还描述了一辆可疑的白色面包车，称车上2名不明身份的男子将莫丽娜强行带走，朝南逃逸。这通电话立刻触发了全州的警报。凌晨1点30分，纽约州警方发布了安珀警报，请求公众协助寻找莫丽娜。整个社区被动员起来，数百名居民拨打911提供线索。然而，随着调查的深入，警方很快发现，卢西亚诺的故事似乎并不像他说的那样简单。第二天，7月20日，警方在距离乔治湖约38英里的蒂康德罗家展开了大规模搜索。参与行动的包括沃伦县警长办公室、埃塞克斯县警长办公室、蒂康德罗加警察局、纽约州环境保护部门以及纽约州警察的 K9 和航空单位。上午10点50分，纽约州森林巡警在一个偏远池塘的浅水区发现了莫丽娜的遗体，她的生命就这样永远定格在了9岁。更令人震惊的是，警方很快确认，卢西亚诺关于白色面包车和绑架的说法完全是谎言。莫丽娜从未被绑架，她的死因尚待尸检确认，但警方已经将矛头指向了她的父亲，那个自称深爱她的人。案件的转折点在于卢西亚诺·福托伦提供的信息中出现了明显的矛盾。警方注意到卢西亚诺的故事漏洞百出，他声称自己在22号出口停车去方便，莫丽娜被陌生人掳走，但侦探们发现他的叙述缺乏细节支持。比如，他无法提供白色面包车的具体特征，比如车牌号、车型或是否有明显的标记。更重要的是，事发地点是一个乡村公路的停车场，周围几乎没有目击者，也没有监控录像支持他的说法。前 FBI 探员科林·施密特在接受采访时指出，卢西亚诺的叙述过于耸人听闻，像是刻意编造的。当有人提到白色面包车这样的典型情节时，警方的警觉性会立刻提高。这听起来就像是从电影里抄来的剧本。施密特还提到，侦探们在审讯中会特别关注嫌疑人的前后矛盾。例如，卢西亚诺最初说面包车朝南逃逸，后来又改口说有2个男子强行带走了莫丽娜。这些不一致的细节让警方迅速怀疑他的可信度。与此同时，警方利用技术手段锁定了卢西亚诺的行踪。7月19日下午5点30分，监控录像显示他和莫丽娜出现在萨拉托加温泉，
距离乔治湖不远。晚上6点30分，莫莉娜还与母亲通了电话，告诉她自己和父亲正在返回加拿大的路上。电话中，莫莉娜的声音听起来正常，没有任何求救或异常的迹象。然而，仅仅几个小时后，卢西亚诺拨打了911，声称女儿被绑架。警方通过卢西亚诺的手机定位和其他技术手段，确定他曾在蒂康德罗家附近的一个偏远区域停留。这与他的叙述完全不符。如果莫莉娜在乔治湖被绑架，她为何会出现在38英里外的蒂康德罗家？更重要的是，当地居民丽贝卡·库利科夫斯基提供了一条关键线索。他回忆说，7月19日晚，他在蒂康德罗家的路上看到一辆银色丰田普锐斯停在路边，一个瘦高的男子跑向旁边的树林。他与那名男子对视了一眼，感到不安。第二天，当他收到安珀警报后，立即向警方报告了这一可疑情况。丽贝卡的目击报告虽然无法直接确认，但为警方提供了重要方向。结合手机定位、监控录像和卢西亚诺的矛盾陈述，警方迅速将搜索范围缩小到蒂康德罗家的法老湖荒野地区。最终，森林巡警在短百径附近的一个池塘浅水区发现了莫莉娜的遗体。警方表示，她的遗体似乎被故意隐藏，这进一步加深了对卢西亚诺的怀疑。7月21日，卢西亚诺·福托伦被正式逮捕，罪名是2级谋杀和隐藏尸体。警方确认，莫莉娜的死亡发生在她与母亲通话后的几个小时内，也就是7月19日晚6点30分到9点58分之间。卢西亚诺在拨打911之前，涉嫌杀害了自己的女儿，并将她的遗体遗弃在蒂康德罗家的偏远池塘中。警方的侦破过程堪称高效。沃伦县警长办公室收到了超过800条公众提供的线索，其中许多都指向了卢西亚诺的行为异常。纽约州警察局的新闻发言人表示，侦探们在第一次审讯中就发现了卢西亚诺的破绽。他的冷静态度、缺乏细节的叙述以及前后不一的故事，都让经验丰富的警官感到可疑。更重要的是，技术手段如手机定位和监控录像为锁定犯罪现场提供了关键证据。根据纽约州警方的说法，卢西亚诺没有任何犯罪记录，也没有已知的家庭暴力史，这让案件的动机变得更加扑朔迷离。警方推测，案件可能与卢西亚诺与其前妻的监护权纠纷有关。莫莉娜的母亲自2019年起拥有她的完全监护权，而卢西亚诺仅在加拿大时有探视权。这次度假的最后一天，卢西亚诺本应将莫莉娜送回母亲身边，然而他却选择了另一条路，一条永远无法挽回的路。7月22日晚，蒂康德罗家的居民为莫莉娜举行了2场烛光守夜活动，一场在珀西汤普森双百年公园，另一场在施伦湖的斯图尔特商店对面。社区居民聚集在一起，悼念这个本应拥有美好未来的小女孩。7月21日，卢西亚诺·福托伦在蒂康德罗家镇法院首次出庭。他身穿橙色囚服，戴着手铐，面对2级谋杀和隐藏尸体的指控，他选择了无罪辩护。现场记者试图提问，但卢西亚诺一言不发，低头被押送上警车。根据纽约州法律，2级谋杀罪是指故意造成他人死亡，但不涉及预谋。如果罪名成立，卢西亚诺可能面临最高25年的监禁，而隐藏尸体罪是一项1级重罪，可能导致额外的刑期。由于卢西亚诺是加拿大公民，案件的司法管辖权引发了一些讨论。纽约州警方明确表示，由于犯罪发生在美国，他将在纽约接受审判。加拿大当局已收到通知，并将确保卢西亚诺的权利得到保障，但这不会影响美国的司法程序。法律专家指出，卢西亚诺的无罪辩护可能基于缺乏直接证据，或试图将案件归咎于其他因素。然而，警方已经掌握了手机定位、监控录像和目击者证词等证据，这些都可能在庭审中成为关键。此外，莫莉娜的尸检报告预计将在8月公布，可能会进一步揭示她的死因，为案件提供更多线索。这起案件令人心碎，不仅仅因为一个9岁女孩的生命被无情夺走，更因为凶手可能是她最信任的人，她的父亲。卢西亚诺·福托伦的社交媒体上充满了与莫莉娜的温馨瞬间，他称她为生命的曙光，
但这些画面如今看来却如此讽刺。他精心打造的慈父形象，究竟是真实的爱，还是掩盖某种深层动机的伪装？从调查来看，卢西亚诺的故事破绽百出。他谎称莫莉娜被绑架，试图误导警方，但现代技术手段和警方的敏锐洞察力迅速戳破了他的谎言。这提醒我们，科技在破案中的作用越来越重要，无论是手机定位还是监控录像，都在为受害者寻求正义中发挥了关键作用。社区的反应也让我们看到了人性中的温暖。蒂康德罗家的居民不仅提供了数百条线索，还自发组织了烛光守夜活动。他们用行动证明，即使面对最黑暗的悲剧，社区的力量依然可以带来希望。然而，这起案件也引发了更深层次的思考，我们如何防止这样的悲剧再次发生？卢西亚诺没有犯罪记录，也没有已知的家庭暴力史，这让我们不禁怀疑，是否有些潜在的危险信号被忽视了？专家指出，监护权纠纷可能在某些情况下引发极端行为。莫莉娜的母亲对卢西亚诺没有任何安全顾虑，但这起案件提醒我们，家庭关系中的复杂情绪，无论是嫉妒、愤怒还是控制欲，都可能在某些时刻爆发为悲剧。未来，我们或许需要更完善的监护权监督机制，以确保孩子的安全。莫莉娜·福托伦的故事不应仅仅是一个悲剧的注脚，她的笑容，她的梦想，值得我们铭记。她的离去提醒我们，正义不仅仅是为了惩罚凶手，更是为了让每一个孩子都能在安全和爱中成长。我们将继续关注这起案件的进展，为莫莉娜和她的家人祈祷，也希望这样的悲剧不再重演。感谢大家收看本期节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